李清风，我去拿厚衣服给小姐。李清风，嗯，没事，好像不用，我就是叫叫你。哎，快看，雨过天晴，好多星星啊！任何人间的烟火。 都不及你星辰里的万分之一，还有月亮，是两颗月亮。Miss，月亮的眼睛里面还有星星，我可看不到，那我就摘下了。 你要干嘛？送你的。星星，月亮。